大家好，我小杜，永远不知道明天和意外到底是哪一个先来到哈。今天我们正在赶往医院的途中，刚接到院长的电话，萨摩也现在已经去往醒了，然后我们也尽快的赶过去吧，把他接回家。我来接他了，那个给放哪里了？萨摩话还是放到我们全住院部的笼子里，已经用袋子给装起来了。他这个怎么了？昨天就是有点站不起来，但是怎么这么快呢？确实走了，确实比较快。我们给他用药以后的话，他的状态不是说没有好转吧，但是他，你像他这个从指标来看，一个就是蛋白低，还有一个是肝脏和胰腺指标不好，要不然就是说你们用了药之后，他自我的这种调整没有调整过来，他不适应，或者就是因为他内脏器官的就是这种衰竭，导致死亡，就突然衰竭。不过他病得比较厉害嘛，这种情况也是存在的。他刚就太突然了，我现在担心那个小雪，小雪现在是比较稳定的，但是他有可能会出现这种情况。那个倒不会，他不会这么快，不会这么快。嗯。那还是说，就是说，等稳定之后回到家里去一个，给他去照顾护理的同时，可能会出现这种情况。有可能，我看来是有可能的，只不过的话，几率大了，概率不是很高。嗯，行，那我直接把萨摩耶给带走了。行，行行行，辛苦你了哈。啊，辛苦你。小雪啊，你在这里乖乖的哈，知道了吗？本来今天想陪你的，但是萨摩耶也不带爸来回家啊。好，我知道了，知道了，姐姐知道了。好，听话，想我了吧？嗯，摸摸。摸摸你可以吗？可以吗？你摇尾巴了，你是喜欢我还不喜欢我呀？嗯？这几只毛孩子现在接回家里面，因为前两天没有驱虫的药了，然后今天正好买了一些，然后给他们去驱一下虫。来吧，谢谢你吧，小金你吧。下次内驱要隔一个星期才能内驱。来来来，快来快来。啊，等会儿你去这小金毛，等会儿给你去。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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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等会儿，好，别摸啊。别摸，你那么漂亮啊！你别动啊，给你驱个虫啊，别动啊。
这小嘴跟我一样，双倍多。真的吗？他还可小了，没法长白头发了。对，这样才好看嘛，做那么板正，对不对？这样才帅嘛。好了好了，顶完了。好，他回他那个小窝里边了。小白还没过去就先倒下了啊！这只小白的话还有花卷，它们好像有点儿、有点磕着，但已经用掉了。我不知道是否会传染，所以就把它单独放到房间里面，然后近期两天的话多看一下情况。你看你小花卷最能藏了，花卷出来了，花卷！哎，小白，哎呦呦呦！小白好，小白，我早滴完了，我早回来奖励你，好嘞。奖励你，小白啊，你钻裤裆，你长不大，长不高啊！啊，你看这体型长不高了。好了，哥，啊，这儿一喝了，不用没觉着，一用都没有了。就剩那一盒。啊。看着搁家里，平时用的，因为平时都看着比较多，但是用的对。小黑，好，小黑有点咳嗽了，又搁着我了，吃的快，吃完啦，我都没看见嘞。你看，小白，对，大口吃。把药吃了吗？小白，你敢咬我？好了没有？没了。好，小黑也吃一片。吃了吗？吃完了，没有了。哎呦哎呦哎呦，挺好。